原创现实题材情感剧《国民大生活》正在热播，该剧中讲述了郑恺饰演的北京小爷与袁姗姗饰演的上海囡囡自泰国相遇后便展开一段爱情的华丽冒险。作为剧中袁姗姗母亲蒋妙音的严小平，是一位希望女儿能有更好生活的上海知性妈妈，在剧中不仅上演优雅喝咖啡，更是在对女婿的选择上有一定的物质要求。严小平曾经多以温柔暖心的母亲形象出现，此番严小平又将如何演绎这位南方丈母娘，真是引发观众期待。